今年已经90岁的王夏蔚经常都以浓妆现身示人，但是她的素颜大家有见过未呢？日前王夏蔚转载了一张素颜照，应该是拍摄化妆之前的相，她还笑着说又被隻死肥猪偷影了啦。相里面见到王夏蔚有纹眉之外，面上面都不施脂粉，虽然有皱纹，但是皮肤都依然好好，完全都不像90岁。网友还大赞她素颜的样子磁场好多。